有请节目主持人赵川。谢谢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谢谢大家，谢谢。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宝》。今天请到的三位老师是谁呢？他们是著名的节目主持人严炳宏，严老师，欢迎严炳宏老师。著名的节目主持人左岩老师，欢迎左岩老师。涂磊老师，欢迎涂老师。来吧，了解一下这段恋情是怎么发生的，各位请看。我第一次见到她的时候就觉得她好漂亮，对她展开了追求。在我坚持不懈的追求下，她终于答应了我做我女朋友。可是成为我女朋友以后，她觉得我没有给她应有的空间。可是我觉得这是两个人谈恋爱很正常的事，她这么漂亮，身边异性朋友也非常多，我其实挺没有安全感的。但是她总是不能理解，我俩经常因为这个事情吵架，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男嘉宾小龙，22岁，来自河南，学生；女嘉宾波丽娜，22岁，来自俄罗斯，学生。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得好好看一看啊！这个上场之前，编导就跟我打招呼啊。哎呀，这一段好看呐，好看吗？好看，当然好看，当然好看啊。帅吗？帅啊，帅。你是在健身房认识的是吧？对，我们两个都是在一个健身房啊。然后因为他长得好看嘛，然后、啊、一头金发特别显眼，当时就想认识他。就我们两个在偶然的机会吧，然后就说上话了，然后我们就什么样的偶然机会就说上话了啊？就是他有些地方他不懂，他那个器械做错了、然后我会告诉他怎么正确的做，我们两个就这样认识的。那时候我刚刚分手了，所以我们只不过先交了朋友。后来我就想办法，然后多跟他交流一些，慢慢的熟了。啊，这大概有多久？一年的时间。用了一年的时间，对，相当于追了一年，是这意思吗？对。然后好不容易才同意跟我在一起的。哦，变成你的女朋友了啊。对，我们现在在一起的时间也不久。多久？我们在一起才半年了。啊，半年了啊。然后呢，我们现在就出现了很严重的问题。哦，我觉得我们就变陌生了。这个不是问题啊，问题就是他一直控制我呀。他控制你啊？对，特别控制我呀。那不叫控制，我觉得男女朋友在一起、那这叫什么呀？我觉得男女朋友在一起相处的时间长一点，每天见面，我觉得这不叫控制啊。你看我像跟我俄罗斯的朋友聚会的时候，他非要跟着我去啊，但是他听不懂我们说什么，我也没机会给他翻译啊。但是我觉得我跟他在一起，我肯定要认识他的朋友，他应该认识我的朋友，对吧？两个人在一起互相的朋友都不认识，那算什么谈恋爱吗？然后而且我觉得我虽然听不懂他们的俄语吗、你追了一年都还没听懂一点点俄语，他们之间说的特别的快、我感觉我在旁边只要看着他就好了嘛。行，你就愿意看着对吧？但是我心里不舒服，他左着我也要照顾他，也要跟我的朋友交流，对吗？对，其实你不用再考虑我的感受，我只是想在那陪着你。我怎么不考虑你的感受呢？你让他去就好了嘛。我总是感觉没有安全感，对他的男生也很多，在学校他不放心你，他怕你跟别人跑了，你能体会这个小子的良苦用心吗？我能理解。能理解不就行了吗？但是我还是想跟他们，就是我有很多俄罗斯的朋友、他们也有中国的对象，但是他们不在一起去，就是你一个人跟我去。就是他比较粘人是吧？对。那他中国朋友的聚会你去吗？对，有时候我有自己的事情，但是他不管我有没有事儿、就是要去，我要去参加他跟哥们儿的聚会。毕竟我们两个在一起的时间不长，然后我和我的哥们都介绍了他。你不是带我为了面子吗？然后我肯定要把他带出去，让我的朋友见一下，嘚瑟嘚瑟哈。但是他总是以各种理由拒绝，总是不来。
我不是总是不来啊，但是有时候我真的有自己的时间啊。也去过是吧？去过，去的时候他们说话有的地方我听不懂，我不知道他们为什么笑，为什么鼓掌啊，就是傻傻坐在你的旁边啊。你在我旁边不就好了？你的这个想法太自私了，知道吗？我觉得他跟我在一起，他快乐吗？你跟他在一起快乐吗，姑娘？快乐。OK， 你看快乐吗？但是我觉得他总是拒绝我。很多时候我就在邀请他去看电影或者是去吃个饭他总是会说我今天有事儿，也不跟我说是什么事。有时候我想跟我的闺蜜去逛街呀，她也要跟我们一起去。哦，但是我觉得你和你闺蜜去逛街，我在后面，但是你听不懂我们聊的什么，对不对？不是这个，我帮你们拎个东西什么的，我觉得这挺好的。我就算听不懂，我帮你们拎个东西，我也不打扰你们，对不对？但是我的闺蜜会觉得她是电灯泡。啊，明白了啊！你以后跟你闺蜜说，我觉得她才是电灯泡。你以后跟你闺蜜说，把包给她就行，你们俩在前面走，你是这意思吗？啊，对，我觉得你还行。哎，我问你一个问题啊，我很好奇啊，你看上这小子什么了？你要愿意做他女朋友，就是你喜欢他什么？我觉得我感冒的时候就是他招呼我呀，他追我的时候他，我觉得他不是这个样子。哦，他你说说他追你的时候是什么样。拒绝你啊，就像就是你不管我有没有事，但是你也没跟我说你有事，你跟我说你有事，你也不跟我说你什么事情，然后我问你的时候你就不回了，总是不回啊，然后微信也不回。你们俩这个微信中文俄文还是英文？中文。啊，就他这中文，你就拿这个跟他谈。之前我刚认识他的时候，他中文没有现在这么好。啊，完全是跟你学的是吧？我感觉就是我的功劳，我感觉。对，我以前很宅。啊，你很宅啊。以前，现在我挺喜欢交中国的朋友，但是他也管这些事情。哦。但我感觉我是他男朋友，我当然要管着你了。有一天，他约我去看电影。但是那天另一个朋友约我去咖啡厅，然后就他直接去那个咖啡厅跟人家说啊，你是谁啊，我是他的男朋友。我很尴尬，当时那个人也很尴尬。我约他去看电影，然后他说他有事情，然后我就问他什么事，他就一直在没回我。我就在咖啡厅，然后正好看见他和一个男生，然后在那儿，我也不知道他们在干嘛，反正我上去就直接问那个男生你是谁啊。他是谁呀？是我的朋友。他的朋友啊？对，你没问我，直接问人家呢。我一个正常的男生在那种场合下，我就没有控制好自己。哎呀，你是真怕他跑了哈？啊，对啊。行，明白了。那个，你害怕他跑吗？我不害怕。不害怕？不害怕。为什么呀？编导说追他的小女生其实也挺多的。
还算挺多的。你知道吗？有很多女孩子追他，你知道吗？也不是挺多的，但是有的。哎，对对对对，你不担心哈？我不担心。为什么呢？我觉得他挺喜欢我的。哦，这不是你第一个男朋友吧？我以前跟俄罗斯的男朋友在一起三年了。哦，对对对，你说你们俩分手的，想起来了啊。这是第一个中国的男朋友。哦，这是第一个中国的男朋友啊。那你跟那个俄罗斯的男朋友，他出去的时候，你陪他出去吗？我一直在中国，他一直在。不不不，你在俄罗斯的时候，你们谈恋爱的时候，他要带你出去，你出去吗？有时候出去，有时候出去，有时候不出去啊。他不管这些啊，不管这些，不管这些。他如果约你看电影，你跟另外一个男生约了要喝咖啡，他管你吗？管。他吃醋吗？吃醋。但是他可以问我这个有什么事情，这个人是谁？那你说吗？我说。那你为什么不跟他说呢？他没问我了。他打电话不是问你了吗？没问我了，他直接来咖啡厅跟人家说你是谁呀。你之前没打电话呀？我之前给他发短信了，然后他没回我都。那为什么不打电话呢？他是也许他都看不懂。哎呦，其实说白了就是你也知道这个男人都会吃醋是吧？那你干嘛老让我们吃醋呢？我没让他吃醋呀，他自己吃醋。哦，听明白了，你们可教教这到底是教这俄罗斯姑娘还是教这中国小伙，你们看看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没有太搞懂你小伙子你喜欢姑娘什么，除了她很漂亮。她也很善良的。很善良。对，然后我们刚开始普通朋友的时候就特别聊得来。聊得来，可是今天我在现场觉得你们两个一点都聊不来。现在感觉变了。其实我觉得你一直在担心说你的女朋友很招人喜欢，怕她跑，是因为你在自己心里包括你的潜意识里其实已经给你们的恋爱做了一个评估，你自己列了一些条件，你发现似乎我的条件比不上她，所以你在自己的心中就已经把你的地位放到了一个劣势。所以你看刚才姑娘会说我从来不担心她会饱啊，因为她很爱我很喜欢我，她有优越感，而这个优越感是你带给她的。其实你们对待生活的看法是不一样的，她是一个要求独立的姑娘，需要空间，需要自我，而你是一个很黏人希望时刻在一起的情感状态。所以从这一点看，你们的问题并不是在于有什么所谓不同的文化背景所带来的冲突，而是不合适。但这种不合适可能我们退回你内心讲，是由你不够自信而导致眼下的局面。这个自信能不能找回，你要问你自己。女孩你好，很漂亮一个俄罗斯姑娘啊，我相信呢你在恋爱当中也是有自己非常明确的主张的，但是我还是认为你没有那么喜欢他，没有特别喜欢到说我思念这个男人，我只要是空闲的时间我不去忙工作不去忙学习，我最想见到的人是他，没有到这个程度吧。对，所以你会安排和一个异性的喝咖啡的时间，而不去和他看电影。而可能现在你还愿意和他在一起，有一个重要的原因是你知道他很喜欢你，远远超过了你喜欢他，所以这种优越感有时候会让我们觉得很舒服，我们在情感当中不会患得患失啊，不会胡思乱想，完全舒服的一种状态。但是这种状态其实也不好，时间久了一定会出现矛盾，因为爱情核心是爱，不够爱他其实就去找一个自己真的爱的人，这样的情感才能持久。像你们这样消耗下去可能用不了多久就要散了，但没关系了，我觉得有这样一段爱情的经历对你们两个来说对人生来说都是美好的回忆，也都是成长的印记。祝福你们将来都有更幸福的爱情和生活吧，谢谢。刚才严老师讲说他们好像没有特别多的文化差异哈，我觉得还是有的。从这个姑娘刚一上场我就觉得她和我们很多人都有一定的文化差异，比如说她摆着 pose 就出来了，
然后呢站在这个舞台上也一直是亭亭玉立，大家看她现在的这个状态，很少有女嘉宾是这样的表现，因为在她的意识里，我今天要登上舞台，所以我的每一个动作每一个细节都是要精致的，可能我们身边的这些女孩子就很少有她这样的一个想法和意识，所以她们之间还是有差别的。比如说在女孩子的心目当中，独立的个性是至高无上的，个人的权利是无法比拟的，所以她所有的这个思维都是从我自我的角度来出发思考问题。而男生恰恰体现了我们中国式的很多思考方式，关系和同学之间的关系，和父母之间的关系，和你之间的关系，这是我认为的第一个大的文化差异。往小里说，我们男生自己多多少少也有一点问题，你太粘人了，粘到在你们俩的关系当中，我觉得这是一个男生，这是一个女孩子。因为比如说咖啡厅那段，我的脑海中画面就是啊，一个男生然后跟着其他的女生在那喝咖啡，然后女生冲进来，你是谁啊？我是他女朋友，大概是这样的一个状况。所以你要拿出这种男子汉的气势，拿出更多的自信，把自己丰满起来，他现在吃定你了，咱们是不是得更努力才行？这是往小里说。那我想跟咱们这位非常非常漂亮的俄罗斯姑娘哈，我想跟你说的是，在中国谈恋爱咱得也入乡随俗，对不对？我们中国有一句老话叫做美媳妇儿早晚得见公婆，所以呢所以呢，如果你是真心的想和我们这个小伙子好好谈恋爱，见他父母那一关怎么着也是要过的，好不好啊？然后呢，我还是秉持着一种这个祝福的心态，希望你们两个在未来的感情里可以求同存异，共同发展，好吗？祝你们幸福。男生，我觉得你对他并不是爱，你天天想要让大家知道我有一个外国女朋友，又天天害怕会被别人偷走，结果你就被焦虑死了。所以我并不觉得你爱她，你只是想占有她，却又觉得无法驾驭她，所以一边拥有着她，又一边又害怕她会失去，所以你并不爱她。如果你要真爱她，你至少应该好好的学学俄语，去了解一下他们的生活方式，了解一下他们的文化背景，而不是整天在这儿守着他当电灯泡，甚至卑微到你愿意跟别人去提包。所以我觉得你对他并不是爱，你只是新鲜加占有。而至于这个女生，我没什么好说的，因为你今天站在这个舞台上的姿态是多少女人应该学习的。以往站在那个位置的女生，哎呦，整天卑微的，就像她今天一样，生怕男人会离开自己。女人如果都学学你的话，男人会老实不少。所以你今天站在这儿，我不去谈你们之间的感情问题，我就觉得你应该值得很多女人在情感的态度上，对男人的态度上好好的学习。以后多花点时间学习，多花点时间去了解自己爱的东西。如果你喜欢一样东西你都不了解它，你还想要占有它，对不起，它始终不是你的。就这样。我想之所以人家说爱情可以跨越那么多的东西，包括语言这个东西，那就是因为爱情是人类共通的东西，它不因为你的国别或者所谓的独立性，你就真的在这个爱情里面怎么样了？这个东西我是不信的。所以其实很简单，在爱情当中，之所以有人显得高，有人显得卑微，是因为那真的不是一段爱情。那到底是什么？在爱情当中，人自己知道，你爱不爱他，还是仅限于喜欢，或者说很享受这个男人给你提供的体贴的这种照顾，那是你自己心里非常清晰的事情。所以你呢，自信一点吧。天天你别老那个，放松心情啊，来吧，接下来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我觉得之前我没有把握好度，但是我现在认识到这个问题，
以后我会慢慢的改正，先把自己变优秀，充实我自己，然后再去照顾你，能再给我一次机会。这个问题我要考虑考虑。哎，请亮灯啊。行了，谢谢两位啊，请回吧。啊，谢谢你啊，来。来，请关门啊，请开门。呀，这是什么节奏啊？来来来，姑娘来。好，各位请看。大家好，我叫弗兰德，我是来自肯尼亚的留学生，我来中国以后遇到了我最爱的女孩，她的名字叫萍萍，我非常非常爱她，但她却不做我的女朋友。认识她以后，我才知道什么是爱情的感觉。问时间，心为何物？萍萍，我眼里只有你，我爱你，我非常的爱你。来，掌声请出这一对，有请。男嘉宾弗兰德，26岁，来自肯尼亚留学生；女嘉宾小平，22岁，来自河北学生。来，有请，有请这一对，有请。欢迎哈、啊，今天你是来？我今天是来追他，追他，追他，特别特别的爱他。哦，特别特别的爱他。是。哦，怎么认识这哥们的啊？就是。我在酒店实习的时候啊，然后他去住房嘛，啊，然后他室友得了水痘，要住10天的房啊，我就帮他连了 WiFi， 下载了预订酒店的软件啊，然后帮他预订了酒店啊，就是这点事儿，看他也挺可怜的，啊，然后不，这不叫可怜，人家在异国他乡帮助了一下，对不对？然后呢，那时候我去订酒店的时候，啊，我一看他的时候。我喜欢的，啊，特别的特别的喜欢。哦，然后我说，应该住就他，就变成一个老虎吧。我那在非洲，我们说，不到长虫，非好汉，我应该变成一个好汉吧。我不是你不到长虫非好汉，你去长城跟他有什么关系啊？不是，啊，在非洲，如果你是有一个姑娘，你特别喜欢的姑娘。啊，你不能放弃，你要变成老虎，老虎不是正宗的老虎，嗯，跟老虎一样，就是他的行为吧，就只有他。哦，明白了。一看他的时候，就是特别的喜欢他。哦，对啊，你们这形容倒挺直接的，就是等于你看到这姑娘就喜欢她了，是这么意思啊？后来呢，姑娘 就追你了哈？后来他说他是肯尼亚的留学生嘛。啊。来这儿做交换生，啊，他们那儿要拍一个视频，就让我去帮他说说好话，啊，然后我就去了。啊，去了之后，没想到是个套路。哎呀，就是这么老实啊！我夸着夸着他，然后他就开始夸我，夸我之后他就向我跪下了。跪下了？你跪下干嘛呀？跪下就是因为那时候，啊，那个气氛让我跪下，啊，因为我一看他的。眼睛的时候，他就向我表白，好像在召唤我。哎呀，我的天哪！我怎么做呢？哎呀，啊，你怎么办呢？我一直在看他的眼睛的时候，他什么都没说吧，一直在看着我。啊，那我怎么办呢？啊，我就起来了，给他一个大的拥抱。哦，想给他一个大大的拥抱。拥抱是。可是你不是跪下来了吗？你没拥抱。我站起来了。哦，跪着又站起来了。对，一开始我在站起来的时候。啊。你下来，在那边召唤我。哦哦，我就不是你跪在地上在说什么呢，兄弟？我答应吧。啊，然后呢，他起来给你一个大大的拥抱，你呢？后来我就使劲拧了他一下，因为当时我也有点害怕，就那个视频还录着呢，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你做了什么？就拧了，使劲拧了他一下。哎呀，拧了你哈？什么拧呢？啊，我没感到了。那时候虽然我的皮肤特别穷的话，但是我的心里。啊，特别的开心。为什么呀？他中午就是答应我吧。
这怎么会答应你了呢？人都拧你了，不是答应是拒绝。这不敢是吧？在念我的时候，就是意思就是他特别的喜欢我。哦哦，他想起了中国那句话，打是亲，骂是爱。这不是真的话，能走了吧？他没走吧？啊，好，明白了。对呀、啊。嗯，后来呢？后来呢？后来还有一次，就是你还给他机会啊，姑娘。是有一次他语言课结课了，他要去酒吧，说就带上我嘛、我也没去过酒吧，就也有点好奇，后来就去了。上次你的事儿就忘记了？因为好奇嘛。好奇什么呀？酒吧，然后我就带他去酒吧干嘛去了？后来他就拉我到，特别知道了，那时候有非洲的舞蹈啊，非洲舞蹈，他因为没来查，就是一个特别害羞不想。跳的啊，然后把他的手一起跳吧，啊，一起跳吧。那时候好像他犹豫一点，啊、不想跟着我跳，一起跳。嗯，我就跟他跳吧。啊，你就跟他跳舞。对，跳舞也没什么呀。他让我跳，然后就教我怎么跳，就要吻我。后来我就不知道该怎么，拿头撞了他一下，把鼻子流血了。啊？就撞头了。哦，撞头了。什么头？我没看见呢。不是，他说的。我们跳得非常好，那个气氛让我很轻松。哦，然后我就想说，给我一个吻、可以不可以？对，你站那说就行了。不可以呢？不，你站那说就行了啊。我们这个。诺在我宁夏。对，来，站好了。他总是这样，就想他自己想的，总是不理解。我教你一句中国的谚语啊。君子动口不动手，啊，不动手。男人动口不动手，啊，说话谈判啊。那怎么去他呢？一会儿再说，我一会儿教你怎么追他啊。鼻子还疼吗？鼻子疼，疼不疼？我没感到啊，流鼻血了都没感觉到。我没感觉到了。我的天哪，真厉害！后来你就跑了是吗？嗯，我就跑了。再后来呢？后来还有一次，就我过生日的时候，他从肯尼亚带回了一条项链，然后说，然后呢，给我做生日礼物、啊、我当时不能收，我就感觉特别贵重。对呀、啊，然后就不想收，他就老是让我收下，就一直劝我说过生日了也要送个生日礼物啊。然后呢，后来我就收下了，我说下次他过生日我再送他。你喜欢他吗？就是朋友嘛。你喜欢他吗？不喜欢，不喜欢你收他礼物啊？你不知道，主持人收了礼物，过了两天之后，他就说，他像声音说话，在本来就是我不喜欢他，他说我不喜欢，为什么犹豫吧？他也喜欢我啊！哎呀，你这逻辑还挺逗的啊！他说他我不喜欢你，犹豫了，应该特别坚定的说，是吧？然后呢？就收完那个项链，过两天之后，他就说他们那儿有个习俗啊，就说。我收了他的项链就得成为他的女朋友，可是他当时不是这么说的，他就说是生日礼物。后来呢，我就说什么也要把这个项链还给他啊、哦、他说对他的不尊重，对他是一种侮辱。然后呢，后来我就把那些所有他送的东西都还给他，再也就没有理过他，就没有什么联系了、哦、就跟他说得很清楚，一直都没联。那今天怎么来我们这儿了呀？就是很，就有一次，就是从那会儿不理他之后，啊，那我怎么，我怎么办？啊，我怎么办？你怎么办？他一直不理我，他一直我给他几次电话，他不想听我的话，连电话都不接。他不喜欢你啊？什么不喜欢？你刚刚看到了，他喜欢我。我的天！他总是不理你喜欢他吗？我不喜欢他。我跟他说大声说，你喜欢。不喜欢他，我跟他说过很多次，他就是不理解、嗯、所以今天你来我们这儿来表白来了是吧？ 来表白，我爽的啊，漂亮的姑娘、啊、听明白了啊。对，你以前没谈过恋爱吗？没谈过恋爱，但是我是一个勇敢的男生啊。但是一看见他的时候，他让我害羞吧。哎，你听明白了吗，姑娘他说的话？嗯，能听明白。你给我们翻译一下吧，我们听着挺费劲的啊。他就是还算喜欢我吧，就是平时也会就帮我一些。哎呀，你不喜欢他，你招惹人家干嘛呀？我跟他说过，就是我很传统，我只以
就是结婚为目的的谈恋爱，他根本就不明白，也就是说他总是按他自己。你的意思就是他要说他娶你就跟他谈恋爱是吧？不跟他谈恋爱，是因为他只是到这来留学，只是待一阵子，顺便谈个恋爱。但是我不是。哎，虽然我就是外国人，我不是一个普通的外国人。从第一次跟他见面的时候，我就变成一个有干的外国人，有可能有其他外国人想跟他们开玩笑。我对他的感情是真正的感情啊，就是你是属于那个比较真挚感情的一个外国人，是这意思吧？啊，我们可以拒绝你吗？拒绝的话，啊，可以拒绝你吗？不放弃，也不放弃吧。好吧，你们教教这孩子吧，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姑娘，你说话声音特别小，特别委屈，特别无助啊。可我就是真的，我已经跟他说过很多次了，他就是不。告诉他不行，这个不行不是你以前说过千百次的不行，而是你内心的决绝。嗯，好不好？嗯，不哭了啊。嗯，来，先生你好。你好。你的情感表达是热情奔放的，你认为一个姑娘可能愿意接受你跟她一次次来往，就是表明她也对你有热情，但其实不尽然。因为很多中国的女子是比较含蓄的，没有你那样的热情。固然她接受你一次次的追求，她有问题，但其实你也是爱放错位了。其实有时候她所描述的爱啊，姑娘也是说给你听的，小伙子所描述的爱未必就是真的爱。她说看到你就觉得你在召唤她，其实她爱的无非也是自己的感受。你爱的并不是活生生这个姑娘，因为你一点都不了解她，你没有走进过她的世界，她的生活，她的家庭，她的文化，你不了解她。不了解一个人很难做出一个中肯的说我爱她一生一世的判断，充其量是第一眼的动心。所以我觉得只要你这儿痛痛快快的断了，她的热情会很快转到另外一个人身上，因为她就是这样一个有热情的人。所以小伙子，如果待会儿姑娘非常郑重地拒绝你，请你郑重地接受，我知道你的热情，会有一个热情的姑娘在远处等着你，而不是她。谢谢。一个外国朋友通常会以自己的这种文化背景和生活的环境来判断一个中国女孩给自己的提示信息，比如说她和我们很多时候的理解是不一样的，他会觉得说因为这个女孩声音比较轻，所以呢她就是喜欢我的，但她其实用汉语明确地表达了
我不喜欢你，可是你的理解和很多人理解是不一样的，包括你的一些行为方式。你知道中文当中惊喜和惊吓有什么区别吗？这位朋友，惊喜和惊吓，对，惊喜就是当你给这个女孩子惊喜的时候，这个女孩子的表情是这样的，但是当你给这个女孩子惊吓的时候，这个女孩子，所以是不一样的。你给她带来的那些礼物也好，你要冲过去拥抱她吻她也好，这些对于她来说都有一点点吓到了这个小女孩。但女孩，你也有你自己的问题，就像严老师刚才说的，你的好奇心，重点是你享受这种好奇心。其实虽然你今天站在这儿跟我们说，哎呀他追我，我好怕怕，但其实你是内心有一点小小的享受的。你看这个朋友这么喜欢我，是吧？所以呢，你也不用太矫情，有的时候，当然我现在已经很清晰的明白说你是要拒绝他的，那就拿出咱们拒绝的样子。你讲说你是一个很传统的女孩子，那传统的女生就应该直接两当的跟他说不，把他的电话号码删除，送礼物的时候明确的告诉他说，这个礼物我不能收，因为我不会和你在一起。我觉得这是一种态度，一种表达信息的方式。所以你今天要非常决绝的告诉他，我们就是好朋友，不可能再往前迈那一步，明确的给到他信息。这个男孩，你真的很好，很幽默，我个人是非常非常喜欢你的。我相信通过我们节目的播出，也会有很多女孩子喜欢你。但是当你在追求他们的时候，这个肯定我估计是够呛了啊！你在追求其他女孩子的时候，也一样，要尊重这些女孩的矜持与含蓄，因为要亲人家也好，要和人家相爱也好，一定要真的获得对方的同意。好吗？好，为你们的故事画一个注脚，就是落花有意，流水无情，一句很经典的中国汉语送给你，希望你可以在我们的国家愉快的生活，然后好好学习，天天向上，祝福你们。谢谢卓老师。先说自家人啊，你说你是个很传统的人是吗？中国的男生当中有没有像他这样疯狂追过你的？没有吧？所以有一个人这么疯狂的追求你，你突然之间感觉很幸运吧？虽然追你的这个人你并不喜欢，但这种方式很震撼你，对吗？我说自家人这么说，你知道吗？跟什么人接触，跟什么人不接触，有能力驾驭什么样的距离和关系，就驾驭什么样的距离和关系。没事儿，别找那茬儿。不是说你不应该帮助一个人，你可以帮助一个人。但是当你发现一个人来势汹汹的时候，你觉得不能驾驭这层关系，就请你逃，明白吗？明白。你能坚强一点吗？一般的女嘉宾哭也就送上纸了，你今天不能哭，你听见没有？你不能懦弱，你听见没有？听到了。我别的我不跟你说了，每个地方有各自不同的风俗，但是尊重女人，不欺负女人，是一个男人的基本底线，好不好？就这样。然而其实对他的分析得特别特别的对，就我们会发现在人际交往和生活里面有太多的这样关系是这样的，你完全是在享受人家的那个过程，然后真到那儿的时候又拒绝你，那个给男人的一个信息，我不说是非洲男人，给中国人男人我也这信息，凭什么呀？我给你送礼物你都收了，对吧？我请你去酒吧你也去了，我跟你表白你说哎呀我不喜欢你，过两天我给你打电话我说咱再喝个咖啡，你又出来了，你是喜欢我还是不喜欢我呀？不喜欢。不喜欢呀，那你干嘛跟我喝咖啡呀？人家确实有一个感觉是对的，你口里说不喜欢我，但是我觉得你还是挺喜欢我的，这个不怪人家，听明白没有？一会儿干巴利索脆还要在我们中国待多久啊？
我还有三年呢。还有三年哈，你慢慢学习中国文化，不着急，好不好？等你把中文学的再利索一些，你再能看一些东西了，然后再说其他的事儿，好不好？他如果一会儿说不愿意跟你交往，你能接受吗？你愿意接受吗？说实话，说实话，我的心里真的不能接受啊。那你也不能再死缠着他了，知道吗？所以姑娘看见没有，你的态度啊决定一切。真情六十秒。以后我们就不要再联系了，朋友也不要做了。为什么这样做？从第一次跟你见面的时候，我问你，可不可以跟你个外国人当朋友？你就说了，有可能，有可能，意思就是有可能我有机会，因为我心里特别的爱你，所以那时候就想了，有可能我有机会可以继续表示我对你的爱情。可是我不喜欢你，不可能在一起。那为什么呢？有什么问题？没有什么问题。理解。只要我们可以解决我们之间的那些问题，就可以在一起吧。不可以。谢谢两位，请回。来，请关门吧，请开门。挺好啊，这次听明白了。其实女生态度一旦真的特别果决的时候，她会明白了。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现在请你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京云 APP， 了解更多的新闻资讯。有请我们的老师们进入京云中央厨房。有网友提问说，结婚快两年了，我老公被我抓到了5次和别人言语暧昧，但他老是不承认，而且呢，我说离婚他都觉得无所谓了，他还总是欺骗我。我们有两个宝宝，我现在有点想离开他，但我该怎么办？宝宝该怎么办？如果离婚对他而言